这是一部脑洞炸裂的科幻烧脑神作，却因为太多人看不懂而被彻底埋没。它不仅在时间循环的题材中另辟蹊径，用更为复杂的套娃式结构完美地诠释了时空的封闭性，还用最为纯正的克苏鲁式恐惧告诉世人绝望来源于未知，但比未知更可怕的是永无止境的死亡循环。 自从逃出了邪教组织，贾斯汀兄弟俩已经过了10年的穷酸日子，做着最底层工作的两人没有朋友也没有情人，就连微薄的工资都只能勉强维持吃住。而更让两人绝望的是，无论他们如何努力，也始终无法改变当下的困局。直到这一天，弟弟艾伦莫名收到了一个神秘包裹，包裹内只有一盒老旧的录像带，但录像带的内容却让他大吃一惊。名叫安娜的女人正在讲述着灵魂升天的仪式，而安娜正是邪教组织的成员。可让他诧异的是， 哥哥明明告诉他灵魂升天是集体自杀的邪恶仪式，所以那时候才会带着他逃离组织。但如果真如哥哥所说，那安娜就不可能像录像中一样还活着，这让他开始对哥哥产生了不满，因为如果他们还在组织里，至少不会为食物发愁，甚至还有不错的生活环境，而不会像现在过得像个流浪汉一样。想到这里，艾伦萌生了重新回到组织的念头，哥哥拗不过他，只能答应带他回去看一下。但最多也只允许他待一天一夜的时间。 然而踏上旅途的两人还没有意识到，这成了他们永恒噩梦的开始。很快，两人先是来到了当年出车祸的地方，那时他们的母亲不幸丧生于此，两人这才得以被组织的人所收养。艾伦在纪念碑旁发现了自己小时候制作的相册，可让他费解的是，明明过去了这么多年，但里面的画和相框却仍旧更新的一样。接着，哥哥贾斯汀也看到了更离奇的一幕：只见公路前方的上空，一群乌鸦似乎遵循着某种规律诡异的盘旋着。 他又转向公路的后方，竟震惊地发现公路前后两端的景象一模一样，头晕目眩的贾斯汀有了不好的预感，赶紧叫上弟弟就迅速离开了。随后两人也成功抵达了组织的营地，然而营地内的一切却显得更加的诡异了。先是哥哥发现营地仿佛与10年前没有丝毫变化，就连所有人的样貌也看不到任何衰老的痕迹，而他们对离开了10年的兄弟俩也仿佛只是昨日未见一般。This is weird. Aaron is like all grown up. 组织首领哈维这时也告诉两人，这些年他们一直都以卖酒为生，营地内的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工作和爱好，日子虽然平淡，但也过得十分的幸福。可贾斯汀总感觉有哪里不对劲，他将这些异常告诉了弟弟，可弟弟却只认为他们是饮食健康，加上无忧无虑的生活才看起来显得年轻。时间来到了晚上，在惯例举行的篝火晚会中，其中一名组织成员又突然找到贾斯汀表演魔术，他将一颗棒球随意的抛向天空，谁料棒球竟像被人接住了一般，迟迟不见掉落。 在贾斯汀诧异的同时，魔术师又将他的手摊开，让他震惊的是，下一秒棒球竟精准地落在了他的手里。贾斯汀有点不寒而栗，他已经分不清这究竟是不是单纯的魔术。然而还没结束，哈维这边又组织所有人玩起了拔河游戏，但绳子的另一头却是幽暗寂静的夜空，似乎真的有什么未知的存在在跟他们较劲一般。在所有人的盛情邀请下，硬着头皮的贾斯汀被迫走上前。可等他刚拉住绳子，一股巨大的力量瞬间就将他拽飞了出去，连他的手掌都被直接磨破了。 这也让他内心的不安愈发的严重了。然而到了第二天，诡异的事情却愈发的频繁了。兄弟俩在山上练习射击时，哥哥贾斯汀刚扣下扳机，就发现子弹好似受到了莫名的阻碍一般被反弹了回来，并且子弹也是撞击到了坚硬物体后的样子。随后在跑步时，贾斯汀又看到了一个脚步匆忙的奇怪男人，他刚想打招呼，可一转头，男人就莫名的消失不见了。 没有多想的他继续往前，可突然前方的小屋又发出了一阵响动，这莫名的动静让他定在了原地，他还没缓过神，就发现自己又被地上凭空出现的一圈照片围绕着。这一系列的异常让他赶紧拿上其中一张就直接离开了。可他没注意的是，他刚转身，他身后的小屋突然就变成了一座帐篷，并且四周还围绕着一圈诡异的石柱。等回到营地后，他第一时间就找到了组织首领哈维，并拿出了他捡到的照片。 他想要知道这一切诡异的来源究竟是什么，可哈维却告诉他答案需要他自己去寻找，并表示照片里或许就有他想要知道的真相。说完后，他转身看向了夜空，让贾斯汀怀疑人生的一幕出现了。天空中竟同时出现了两个月亮。哈维在一旁继续说道：“这只是类似于北极光一样的镜像效应，两个月亮预示着真相，而当第三个月亮出现时，就预示着他们得举行灵魂升天的自杀仪式了。”听到这里，贾斯汀再次印证了心中的猜想。 这里所有的一切，包括人，都是不正常的。他现在只想带着弟弟赶紧离开了。可艾伦此时却也在跟安娜赏月，只不过他所看到的两个月亮，更像是被中间这个未知的屏障反射而来，就连屏障两边的区域都是完全对称的。
安娜告诉他，营地内也没人清楚屏障究竟是什么，只知道他能够分割空间。艾伦这时又问起了他给自己记录像带的目的，可安娜却诧异的表示自己根本就没做过这事。听到这里，艾伦也开始意识到不对劲了。可到了第二天，两人却依旧没有第一时间离开，因为贾斯汀还是想要先弄明白真相。他带着弟弟来到了照片上湖中的浮标处后，当着一脸懵逼的弟弟的面，又直接跳进了水里。在艾伦还没搞清楚状况时， 他就一脸惊恐地带着一个盒子爬了上来，并告诉艾伦湖里有怪物催促着他赶紧离开，也就在两人拼命地滑向岸边时，湖中就出现了一个类似时钟的巨大黑影。但很快又消散了开来，两人这时也有惊无险地回到了岸上。他们将盒子打开后，发现里面又是一盘熟悉的录像带。贾斯汀却没有任何探究真相的心情了，现在的他只想尽快离开。可艾伦却十分好奇录像里的内容，他以跟营地内的众人告别为由再次说服了哥哥。然而等看到录像里的内容之后， 所有人都沉默了下来。原来所谓的真相就是贾斯汀一直以来都在散播着谣言，大肆在媒体面前宣扬着营地就是邪教组织的言论。知道真相的艾伦对哥哥无比失望，他始终认为营地虽然有古怪，但对他们却十分友善。相比外界举步维艰的生活，他在这里反而更能感受到家的温暖。哈维这时也追了出来，愤怒的他直接就将贾斯汀赶出了营地。可他刚准备开车离开，又悲催地发现车子始终都打不着火。 无可奈何之下，他也只能尝试着走出营地了。然而，当他经过一片石柱时，一抬头就发现前方再次出现了同样的石柱。他又试着回头，可在一扎眼，后面的路又消失不见了。他再次转过身子，谁料前方竟莫名出现了一栋房子。彻底迷失的他，赶紧来到门前试图求助，可看到的却是上吊自杀的房主。而接下来的一幕也彻底刷新了他的认知。 好不容易缓过神，贾斯汀才注意到房主正是他之前跑步遇到的奇怪男人。从男人口中，他终于了解到了这一切诡异的真相。原来他们所有人都被一个未知的存在困在了永无止境的时间循环之中，而且不仅仅只是营地，包括整个森林都在他的掌控范围之内。他以石柱为界限，将这里分割成了不同的区域，每个区域都困着不同的人，并且区域内的时间循环也都是不一样的。 就像男人的人生只有三个小时，但营地的循环时间却是10年。循环时间一到，他们就必须得自我了结，否则未知的存在就会亲自出手。只不过手段也会更加的残忍。男人这时又警告贾斯汀，如果在下一个循环开始时他还没能逃出去，那他也会被永远的困在这里。听到这里，贾斯汀第一时间就想要带上弟弟一起离开，但他又找不到返回营地的路。 男人见状，表示他可以帮忙，但前提是需要他先帮自己去另一个被困住的区域拿一把枪。而有了地图的指引，贾斯汀很快就来到了一栋房子跟前。他推开门，就看到一个被锁在房间内的胡子男。他正在另一人的帮助下试图戒除毒瘾。他们告诉贾斯汀，与男人三小时循环不同的是，他们所在的这个区域内的时间循环是12小时。他们也没有像男人一样认命，而是尝试过各种办法试图逃离，但却都是以失败告终。在成功拿到枪后，他们当着贾斯汀的面点燃了整间屋子。 而贾斯汀也真正见到了所谓的循环，原本燃烧的屋子在一瞬间就恢复了原样。另一边，营地内的艾伦也突然看到了天空中莫名掉落的两张照片，在看到其中一张正是他望向天空的模样时，他才终于理解哥哥为何那么紧张地想要离开了。他将照片拿给哈维，哈维告诉他确实有未知的存在控制着营地内的一切，他会把自己看到的东西通过照片或录像的形式展示给他们，但他的存在却无法被人所看到。又听到艾伦说想要去寻找哥哥后， 哈维告诉他，第二张照片上的房车正是未知的存在给予他的指引。在路上，艾伦见到了之前突然出现在贾斯汀身后的帐篷，帐篷也处在另一个时间循环的区域之内，但其中的循环时间却只有短短的5秒。时间一到，帐篷内的男人就会撞死在屏障上，时时刻刻感受着死亡的绝望。艾伦被这恐怖的一幕吓得屁滚尿流。 但下一秒却又神奇般的见到了刚好出现在房车旁的哥哥。误会解除的两人当即就决定一同离开。他们先是返回了之前的房子，男人也遵守承诺将地图留在了桌子上。可艾伦在了解到真相后，却突然改变了主意。他决定进入循环，彻底的留在营地之内了。You know, there's not much difference between being stuck in a loop and being stuck repeating the same shitty day over and over like back home until I die. 听到这些，贾斯汀想要反驳，却找不到任何理由。他只能尊重弟弟的选择，并决定将他送回营地。而在两人走后，男人也从屋内走了出来。原来他想要枪的目的，也只是为了能够死得更加干脆。另一边的两人在回到营地后，没有找到任何人的踪影，但却发现了一间放置着无数录像带的房间。在两人走进房间后，房间内的电视机也自动开启了。而让两人震惊的是，里面播放的内容全是未知存在的视角。 他竟真的在监视着整个营地。这时，画面又突然跳转到了营地内的众人进行着灵魂升天仪式的场景。见势不妙的艾伦急忙朝着仪式地点跑去。
可当他赶到时，仪式却已经完成了。地上已经看不到任何尸骨的痕迹了，而贾斯汀这边也突然想明白了，他最终还是决定陪着弟弟一起留在这里。然而话音刚落，营地内突然就刮起了巨大的风暴，两人下意识的转身就逃。可悲催的是，车子依旧无法启动。眼看在风暴的席卷之下，所有的一切都化为了灰烬，两人唯一能做的也只有尝试推车点火了。 也或许是一切早已注定，他们最终还是在风暴将他们彻底吞噬之前成功发动了车子。可让两人绝望的是，在森林的尽头竟也存在着一道屏障。本以为下一秒就是车毁人亡的结局，但让两人意外的是，他们竟毫发无伤地冲了出来。此时，营地内的众人也迎来了又一次的循环，他们来到营地边缘，目送着兄弟俩的离开，但眼神里却不是欣慰，而是悲哀。艾伦这边此时也终于明白了一切。 他发现他们的车子一直都是油量耗尽的状态，但却永远能够正常行驶，因为他们始终也在一个更大的循环区域之内，甚至包括他们的整个人生，都只不过是另一种无限循环。